去卫生间，然后回来之后就不太好。现在家里人。没事。说我听着呢。去中心怎么着？就是去中间上了趟卫生间，然后再出来之后就是后面腰会疼，腰疼。然后最近就是反复吧，也就也没有好利索。他现在一咳嗽就疼。因为最近一咳嗽腰就疼是吧？啊，腿疼不疼啊？串不串的？就是腰，光腰疼，腿不疼不麻是吧？一开始就是伤的时候是这儿伤腰，然后后面就开始转到了这儿吧，应该是这儿。行，那站起来背下来，手放下去。多大了，姑娘25。这腰以前疼过一回，你看你这又反复了。是吗？啊。确实是有点疼。是吧？以前多疼？就这中间。照过片子吗？没有。照个片子我给你查一下啊。学生裤子姑娘。都是旧伤，也是最近的事。旧伤你刚才你没告诉我呀？我忘了，他突然忘了。刚才又崴了一下，想起来了。你看你那儿肿着呢。你这让你照片子你不还得去照去？还得照一下。你看看那拇指那个小指那儿肿着呢。一看那儿也肿着呢。提着行吗？你倒是一块儿说呀，姑娘别折腾了。就刚才在那儿又崴了一下，突然想起来这事儿。你看那不小指那儿肿得很厉害，你不照哪上那都翘起来了。你这不自己折腾自己吗？这是骨头还是肌肉？所以得查一下，得排除啊。好吧。哎，这姑娘这不折腾自己呢。给忘了。他的好歹没发现骨裂啊，没发现骨裂，没发现大错位，又给你治疗一下。你说你自己折腾自己不是？往后，放松，趴着。腰啊，对。翻过身仰面，正着躺着。哪只脚来的？左脚是吧？左脚。左脚。我看看。您坐这儿就行，不碍事，不碍事，就说给您看，一会儿就问你。你看不翘了吧？真的。你看看，真的，你让你妈看看。你看看，小鸭子，你看。非常好了。伸过来了。好了。好了啊，起来吧。谢谢。说了吗？又美了，你瞧瞧这小姑娘，哎，脚也不动疼了吗？脚需要回去怎么？行，给她开点药，她腰围子有不好的话，周一复诊啊。完了交完费上，来，完了。